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修一个苏泊尔的电磁炉，故障现象是通电现在通电了，我们开机，它能正常显示，后面显示10，我们放了锅了以后还是显示10。按其他的，就是减锅信号吧。就是原来这个电路板我已经拆开过了，清洗了一下，原来比较脏。现在拔掉电了，我们看一下，原来拆过的，但是把它洗了一遍，它还是显示这个。那我们显示10呢，应该是检测电路有问题，是吧？检测电路呢，就是像我们这个大电阻这些，就是把那个信号通到我们这边底下有个芯片的。那我们现在拆开测量一下。我们一般检查这些大电阻通往我们这边这个处理芯片的，这个应该是检测的这个 IC 啊，就相当于我们这个一样，线圈它有一个角，经过电阻，看看它一路跑到我们这个 IC 的这边数过来的第3角。应该是检测它温度啊，或者其他电流啊这种功能的。那我们对这些电阻进行排查。我们大概看一下这个电阻的这个阻值，这个是色环电阻啊。我们从这边开始数5个色环。这个是红色啊，然后黑色就是这个橙色220K， 这个呢就是红色。我们先载入大概测量一下啊，我们打到400K 汤，然后先测这个。我们载入测量电阻的话，一般如果这个电阻阻值比我们这个大呢，就证明它有问题；小呢，一般都是属于正常的啊。现在像这个一样，怎么200K？ 这个红色的也是200K。这个是200K 啊，正常。那这个呢，我们测一下，这个是无穷大的，那就证明了这个已经开路了啊。我们这样测，变换表笔再测，它也是一样的啊。那我们测这个就是属于正常的200K。那我们等下把这个电阻更换掉，再试机一下。我们看啊，这个电阻是没有换过的，还是原来的电阻。由于我没有这个200K 的电阻，我是用100K 的电阻2个串联起来，变成200K。这样我们等下先试一下。我们也可以现在再拆出来测量啊，看看它是好的还是坏的。完全开路了啊！我表笔是正常的。完全开路了，
看看我们测一下，我们这个2个串联起来，是吧？200K 啊。那我们现在装上去试一下。那好了，我们直接装机试一下。看看现在显示11了，11就是我们没有放锅，我们把它锅放上去，马上就可以加热了，看到吧？这里冒泡起来了。看看我们马上好了，这个电磁炉就成功维修了。谢谢大家观看，喜欢文瑞电子的视频，请你点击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谢谢，我们下期见。